这样摊。其实呢，这个手呢，不分内外的，摊手不分内外。简单说，你看，我这样子反装好，那么它的拳来的时候，手出一摊看，我可以打下路的。那么为什么不是拳呢？没事啊，没事的，我打不伤人的。一出，为什么这个手拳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变化？这拳可以这样子打，马上我做梦节目呢，看拳来的时候哈，那么我这个地方好像如果我的身高呢刚好就打在这个脖子没事啊，这把脖子还是比较结实的。所以我摊开之后，首先第一，要的对方的这个拳呢对我没有威胁了。好，第二个可以下路，这个是感胜的地方，这个是软组织一个，这个呢这个是吧？对吧？这个脖子和头了，你看好，我没事了就好，是吧？好了，这个手上，他手跟着一收回来就护手了，因为呢，我们打两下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们这个手，他可能不止一拳的，他出了一拳之后，他可能这个手会出，那么所以我这手必须要回来了。如果这个手臂他再上手还是离着这里的话，好了，如果对方他有知觉，反应得快，在第二拳出的时候，我就很被动了。你看，他出两拳，我这个手在这里了，一出在这里可以去变了，出两拳的时候，就可以变了。所以呢，这个手出来不及的话，手一定在中路出，要回来。回来的时候，无论前手接住也好，后手出拳的时候接住也好，我一定有一个手在身体的。所以我们有个习惯，用手一出一收，一攻一防，一定要手在身体，不能两手都出去。两手出去的话，一定会很吃亏的。如果对方攻上你的手的话，两手打开的话，他会用脚我们脚会上的话呢，那么就很多地方都是攻击的目标了。所以呢，我把你出拳连续出的时候，好按下去就从这边了。他拳再来的时候呢，下去了，是吧？就可以下去了。虽然我们左还是右都没关系，一旦是一攻一防，手一定要收住它，就这样子这个是外门的，那么呢，好了，如果我们这样摆，有的人出拳，我们练咏拳的话，他会直拳来，但是呢，也有这样的拳的不一定是全部的直拳，我们不能说只能外面不是玩咏拳不行不玩了。那么他这样的拳来怎么办呢？好，我摆装你的拳来的时候，一摊也是摊，这个是打了，这个叫内门，拳内门好了，那么我一出拳的时候，他会防住，出拳的时候一盘就好了，盘住的时候，好，你手一摊回来，那个手去收了，一撑这个手一拍，这个手收了，对了，就再出了，这手再出了，所以呢，这个手就是这样的，内门它一转变的话，立刻就要变了，这中路手势，所以有个习惯，出拳的时候也一样，直拳其实那个也没关系的。那么如果直拳咏拳就不行了嘛，一样把出拳的时候出一弹开一出拳的时候，一拍对出再来的时候，在那边了，所以呢手是这样子变的，所以呢摊是分内外的，这个外门，这个内门是这样子。那么后面一个搭手也是了，这个搭打，这个手也不分，因为我们练习的时候不是有一个在外门嘛，这个内，无论内外的话呢一样，这个手转圈出，手一个翻转的过程，转圈出，搭的时候呢身体是顺势转了，一转给力到这个手腕这样出。那么呢这个手呢，我们说这样子叫内搭。外搭，其实内外的话，这个手其实我们说尽量做到攻防同时。那么有时候其实因为角度也好，一个组合也好，它们会有一个先后。那么但是呢，我们来说一定要互相配合。简单说，一出拳的时候我一打是吧？一打住怎么办呢？好，拿这边一打住，出拳的时候呢是吧？打住了是吧？这个手有这个地方可以往这边走了，往这边走，他的手你们可能看不到。一搭，一拦他拦住我的手怎么办呢？脚，是吧？
他拦住我，原来的目的说，比如说他出来的时候，我一拉住他，一想拿他的脖子这边脖子，他反应很快啊，就拦住，他这地方一挂，挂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你站远一些，我的脚不够长哦，也没有关系啊，不过这前后脚都一样，这个后脚也能够，前脚也能够，总会中招，这防不胜防的。无论你前脚，我不要后脚，我要前脚也可以的。所以用法的时候一定要灵活，就不要总是想着那个动作太定式的话呢就不会变化了。另外打也一样这个打手一样，所以呢要注意的这个脚配合，可能到时候你们会练到脚的时候，就会进攻以前说咏春是3只手，这第3只手，这手在用的时候，这个脚会上来的。身体不动了嘛，这样子的话呢，你没得防，你还用经过手一下子就中一脚，所以一般咏春拳呢比较少见到我们说就拍戏的脚的时候，因为脚比较重一出脚容易上的，所以比较谨慎的，所以可能你们手的厚一点，看你们的表现了，到时候再讲讲。这个是一个打手还有一个叫更斩更斩。这个手呢，反正我经常要求他们呢，在接脚的时候，或者在接手的时候呢，离桥不能经常用，因为这个手呢，常用的话呢，其他手就好像都可以省了，就可以。因为更斩的这个手呢，它是连防带攻的这个手，譬如说2个对战的时候，如果你一开始用更斩的话呢，一下子就可以压缩那个距离。你主动进攻，我们有时候把一个桩总是等别人出手先，其实不是的。咏春拳无论谁先谁后，其实都可以。当我们在对战的时候，我的情况我要速战速决了，那么呢我要主动了。主动的时候呢，但是你不知道他究竟是哪一路的，他的习惯哪样子，所以呢我们要更斩的这个办法呢，可以防截他的中路的脚和手。都可以防接，一出把手，无论左右内外都可以接这个手，所以呢，用起来的话其实比较好用了。但是呢，这个手呢有个注意就是出的时候一定要旋着往前出，一定不能平着，懂吧？手来的时候这样子不能这样子，这样子的话一定是可以的，还是属于更斩的时候你看。你的拳来的时候我如果这样子平的话呢，他这个手会来的，我一定会吃亏的。所以呢，因为我一更的时候呢，他的身体没有受到我的压迫，他现在手其实还是很自由的。如果说我控制了这里，但是这里没有控制到他对中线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做更斩的时候呢，手把抓出拳的时候要这样就斜45度这样去旋转了45度这个是上面的手，那么有时候呢，他的手也会在底下这样抽上来的对了，更了，所以呢，他的拳1、2的时候，你出拳的时候，你出拳1对2的时候，我还是可以蹬住他，蹬住他我就可以打下路了，打下路中路也拦住他，是吧？所以呢，当然了，如果他出拳都会有先后了，我这样把抓你出拳的时候，我一更的时候呢，这个手就好放了。一个你手，比如说我这个进攻我上手呢，我可以这样一反就可以走上过去呢，第一个我可以用这个掌脚打咽喉，好了，如果我这个地方我打咽喉的时候，他的手在这里护住了上不去了，手怎么办呢？这个手就拿回来这里来，手就可以这样子。所以呢，这个你出拳的时候，就我上去的时候，你拦住好，就可以拿这边了。就基本上我们的手是打上路了。好了，如果有时候我这把抓，他的手是一个那个外球拳这个手抛打到这个小眼的时候，刚了这个手呢，刚了这手这个手还在我不是指这个手，一刚好了，下路就可以打了。这个手贴着他的手臂这样子下去，贴着他，不要让他松掉，因为我一贴的话，他可能这个手会走上来的，所以呢，我贴着他，他的手一走的时候，我可以知道了，这个地方就下去了，一样的。下去这里，上去那里一样的都是这样子
所以呢，这个是上入的手，这个是下入的手。那么内门、外门都一样。比如说你的这个拳来的时候，我可以这样子跟，我可以这样子。好，它还有那边的手会打给我，是吧？一根好，要选一出的时候，哎，我可以这个手就变了，变了。啊，所以这个是走内门的，所以一定要活学活用。这个走外门的啊，走内门的这个手。所以下入的手呢可以变这个抵挡啊，上入可以撸脖子啦，可以打咽喉啦，或者说打五官啦，打里面都可以。这个更手。那么起脚也可以，起脚的话呢，这个手跟像其实你们那个练跆拳道的那个是手中路的手一样啊，这样更。更手呢，一定要注意是刚才说过的，就我们在拿的时候呢，用肘来托的手腕。这个更手也是要用肘把它托的手腕走，托的走，托的这个地方就可以出，托就可以出。所以呢，这个更一定要注意那个发力的要领。这个是旋的45度，这个呢是斜拉的45度，这样出的。这个是手做的动作，没有说发力啊。记住是用身体转动发力，身体转动发力，是这样出的啊，不是用手的，手只是做这个动作，旋转的动作，这样子啊。所以呢，刚才就讲到这个。刚才练习的那几个动作啊，这样走，这样走，就是有没有其他的疑问，在这几个动作上面？你的这个接那个脚的时候是接这边还是？这个手啊，接的是这里，接这里啊，你们可能会有一个心理。手怎么跟脚来碰啊？我觉得脚很重哦，所以呢，这个更手，我所见过的，包括成了很多的主力或一些教出来的人，其实更手现在越来越少人会用这个手，或者不敢用这个手。这个手其实呢很有技巧。这个更手你不要看这个手，其实在那摆住，其实呢它是用2个圈，用2个圈来化解那个力。我们简单说，这个手啊，一个圈啊，一个圈动了，一个圈。但是呢，接脚一定要2个圈动才可以。那你看，第一，这个手一更的时候，你看我的手放这里了，手一更，你看画了一个圈，跟着呢，身体也转一个圈，转。你看我的这个动作呢，就好像那个2个圆往内卷。往内卷的感觉，你看身体一定要转的，不能只是手动，身体一转，好了，这个力就过了。这个力一过，还有呢，我们接触的时候是用巧手，不是用这个地方更手，不是用这个地方，是用这个地方更手。那么更手接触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比如说这个是脚，这个手一下去的时候呢，在这个地方开始把它一拖，走这一段，把它一拖，手在这里，脚来的时候，手一旋转一拖的同时，身体一转，才可以做到这个样子。所以呢，要接到脚的话呢，必须要做到这样才能把重的那个脚才能化开它。以前我在跟散打比赛的时候，他们就是那些都是经常去外面去打的，就是很有经验。出脚其实出的蛮重的，就是那个沙巴打的打得很重的。所以脚来的话，其实手也应该是这样做。所以这手呢，必须真的是真正的对抗的话，你才能感受到它的一个用法。一般如果没有经过这样子的话呢，可能对它一个没有信心。练习的话呢，可能熟练的程度不够，也会影响到你的发挥。所以这个动作呢，更手。那么所以呢，大家在练的时候呢，就多体会它。样领是要这样子的，手要旋转，身体要旋转2个圈，2个圈的同时，用这个地方把它拖进。简单说，就是这个地方一接触，把这个受力的地方把它拉长了，受力的点成一条线。如果只是这一个点的话，你就会这个地方受力。一到这个地方
好，一旋转就螺旋了，一螺旋的时候，一拉长螺旋，这时候是一转，这个力就去了。所以包括如果你们有疑问，我的学生也有一些疑问的时候呢，我都给他们一一的去体会啊，去出脚，找一个出脚出的最好的，来去讲解。所以呢，最后就出到脚就不敢起了。你们可能脚没有那位兄弟好。如果他出脚可以，他如果敢踢的话，他可能踢到他不敢起，痛啊！我这样做一下子的话，他的脚很痛的，因为我这样旋的话，把那个力都透到他的脚，因为他打的是这个地方，那个骨透下去的话很痛的。刚早上那个摊我是用一个架构给他踢，那个架构那个不同，因为高腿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当然呢，我们用的时候其实也不会这样子踢了。如果说它的一个踢脚的一般的冲击的话，我这个架构完全可以不动。但是我在真正的在握手的时候呢，我这个手一定是旋转的，不会定就在这里随便踢的。如果说我的这个架构完全可以承受它的冲击的话，我就放这个架构可以随它踢。这个时候我的手不用力而已，没有其他的问题。但是我们在真正用手的时候，一定要旋转它，才不会造成一种硬碰硬，一种硬伤，一定要旋转它。所以其实这个圆圈是无处不在的。我们在接这个手的时候呢，我们讲究转圈，看看这个跟咱们这的旋转，两手在旋转的，两手旋转。那么呢，我们在持手的时候呢，其实也要注意要旋转，手一定要画圈。这个圈我们在持手的时候，有时候譬如说对方压得比较紧，或者说自己的一个位置不好的时候，好像很被动。凡是手被压住，压到好像都不能，就是不能走，不知道怎么变的时候，在那一刻一定要有一个意念，就是在不能动的那个点开始画圆。譬如说我这个手到这个地方压到不能动了，好了，从这个地方画一个圆。那么这个圆怎么画？要看具体的手从哪个地方来。那么我们就从那个地方开始转一个圆，这个圆可以往上，可以往外，可以往内，可以往下。那么各个方向的话，就其实是一个球。我们手放在这个地方，无论谁的手压到很紧的时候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开始是一个球可以转动。所以当没有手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这样东西。很多时候压到手没有了，甚至你的手压到我这个地方，我都还可以走，因为我这个地方我可以画一个圆。画个圆的时候很多东西就解开了，所以这个要领可能是说远一点，就是那个要领啊，在我们在做手法的时候，一定要有这种意念在里面去。还是要继续讲那些其他的几个拦手啦、扣手啊这些。在做几个动作的时候。OK 好。OK。